不吃，这段时间被爷爷奶奶喂好了是吧？啊，坐好，要吃肉，这点蔬菜吃不下去，我还给你加了肉的呢。你要吃纯肉是不是？还是纯狗粮？看着我，我再给你最后一次机会，你要干嘛，师傅？你要干嘛？好，坐好，1、2、3、4，吃吧，去吃吧，吃吧，吃吧。Nope， 吃不吃？不要，不吃，没有。你好日子结束了，听到没？从今天开始，你好日子结束了，你的饭我包了。这不是爸爸的手机线吗？怎么了，妈妈？咬住！为什么要咬住啊？这东西不好吃，你不要给我，不要！你别往我嘴里塞！哎，爸！哎，不是得听宝宝解释，这个东西不是我要咬的。妈是不跟你说，你别碰我！你好这口，你说呀？爹，你听宝宝给说一下。真不是宝宝要咬这个东西，是他往我嘴里塞的。能回去吧？你堵住算了，宝宝不想活了。是我，我是不是告诉过你？我说这是爸爸的东西，不能咬。你放个屁！你怎么这么茶呀？哎，最毒妇人心。能咬吗？哎呀，我凭啥被教育的少吗？我怎么敢咬你的东西呢？我躲都来不及呢。妈没阻止你，你闭嘴，都不要听任何人解释。今天咱俩只能活一个，我告诉你。看看15是如何拿捏妈妈的。妈爱吃，你爱吃呗，怎么的？要啵一个吗？哎，别瞎摸。不冲动打我，反正我不呀，没听过这么贱的要求，不信扑你吗？来，宝宝满足你。说吧，你要怎么个扑法？爹地可以吗？哦，可以。那宝宝就不客气了，快点啊，麻溜的把你手里橘子都交出来。懂事啊。趴下。行吧，给你个面子。我有一天觉得自己很厉害。我手。哎，满足你，2手都给你，谁让吃人嘴软拿人手短呢？小狗我是懂规矩的。可以安排，但是有必要像人这样吗，妈妈？啊，看你这个样儿。行吧，宠你，给你做第一个，怎么样？哎，你圆了，本小狗只要虐食手段，轻松拿捏，看到没，爹地啊？学着点啊！拆，统统拆掉！让你们天天说宝宝拆家，今天我拆门框，明天我就拆沙发，后天宝宝就当户主。我告诉你，哎呀，不行！哎，你还别说是妈卖硬的，这户主也不好当呢。我是咬不咬得开啊？起码是个咬烂嘛啊！干嘛呢？你干嘛呀？哎，你别过来！哎，好好说你。你干嘛呢？没干啥，爹地，我刚给死人包呢。死命马塞爹爹家，我担心知道错了，宝宝以后保证不会了。还有什么词儿来着？你就是个嘴硬。说吧，今天聊多少？聊纯聊天可以吗？爹地。聊一个鞋还是聊2个鞋？宝宝想要你的天真无邪，写一个写一个。到哪个嘴要的？是这个嘴吗？哎呀，都到这一步了，你甭管哪个嘴的，你给宝宝一个痛快吧，抽吧。别打脸就行啊。当爸爸突然给15买了个可移动的摄像头，哎，哇子累死，这是个嘛玩意儿？怎么感觉能看透我呢？让宝宝瞅瞅。这东西怎么下口呢？硬不拉几的，没使香没使甜的，就不好吃。哎喂，你还会动啊？你要跟宝宝玩吗？哎，你干嘛？那是宝宝的玩，你别进去。哎呀，你别冲着我了，烦死了！能不能给我点隐私啊？妈妈，你看看，他都老看着我。哎呀，别躲了，当他灵活移动的能力白瞎的呀！你躲到哪，他们都能跟得上，好不好？切，那我就躲起来，我看他能不能找得到。哎，放弃吧，家就这么大，他们有一键攻守功能，你躲到哪儿都没用，他会一直跟着你的。爹地，也就是说，你买这个东西回来就是为了监视我的？哎呀，瞅你这话说的，这咋可能呢？主要是陪你玩儿。
陪我玩骗鬼呢？就这东西我睁眼都不带。不是爸爸笑你啊，就你这智商，这会儿用激光器逗你就够了。还有就是后面爸爸上班呢，要是回来晚了，你要是想我呢，咱俩可以随时随地聊。你要听人话、猫话还是狗话都行，都满足你啊。你就说到不到位吧。切，上班摸鱼就摸鱼呗，还说什么想宝宝？呸！好网的，你还跟着我是不是？你这个东西好是好，但今天我告诉你，宝宝必须给你拆了，要不然容易留下我拆家的证据。要干嘛呢？是什么干嘛呀？啥也没干呀！这不是你给我买玩具吗？一点拆都拆了，气死！爷们救命！小友就完蛋了，俺嘴巴太不争气呀，偷吃俺一斤小麦，被我们追的办游戏了。我觉得我没做错呀，上外买不就一席的吗？谁媳妇一席呀？哎呦！呀！嘿嘿，爹地棒棒吧啊！快扣啊，快扣啊！哎呀，有这么把？当爸爸突然让食物直接吃饭，那个爹地兄忘了点啥呀？这就吃了？不对，肯定有问题。爹地兄的宝宝品质做的不够好。去吃饭。真的吗？真就吃了？爹地，你要不还让我做个仪式吧？你让我吃，我不安心啊！求你了，你吃。哎，别，爹地，你让宝宝握个手、击个掌也行啊。我无法相信今天这么容易。就是啊，事出反常必有妖啊！要不这样，您陪我去吃饭。他让你陪着，你看到没有？八宝狗。嘿嘿，爹地最好了，要不你喂宝宝吃。爸爸喂。慢点。被爸爸摸过的食物就是香。是我小时候的衣服啊！你这是啥意思？我就知道这里肯定有问题。特别方便。方便是方便，已经擦把怎么跟搓澡一样？哎，别擦了，宝宝自己可以。哎，当时五护食被爸爸发现了。爸爸准备好了，坐好。好狗，好，1、2、3，吃吧。哎呦，护食是不是？护食是不是？太棒了！过来，来，你刚刚护食是不是？记住，是我。以后只要你护食，哎，看着我，只要你护食，你就跟他相处，懂不懂？回去，坐，你再护，头给你打完。不是我说，不给，我就不给。这是要干啥呀？哎，不是，你咋还来硬的呀？这么烦人呢？我真是，烦人！哎呀，丑死了！什么破审美呀？赶快把你的手从宝宝嘴里拿开！别弄我了，再弄我，宝宝找不到小女朋友了。我跟你说啊，这个家我是户主，所以你没有任何资格在我面前摆谱。你是想享福还是想吃苦，完全看你用什么样的方式来和我相处。你要是随叫随到，让摸让抱，什么罐头啊，那好吃的你就随便造。你一天要是还这么肆无忌惮，拽的好像258万，那你就是每天残羹剩饭，饭量还得减半。实在不行，你就赶紧收拾收拾你的东西，赶紧给我滚蛋！妈，要是再有人问我多少斤的，你就说我才8斤啊，可不能说我8斤多，那少长1斤肉，那差不少事儿呢。这样的我还能瘦点，这样姨们就不会叫我什么喊着杯和煤气罐了。58到我身上怎么会有股汗水味？28的明星到明明还是想选别，能不能温柔点，别戳到我眼睛？如果你不生气这的话，请我去外面做戏吧。野毛我，那你可算是野到毛茸茸的我了。人人都想欺负我，偏偏我最好欺负；人人都不看好我，偏偏我也最窝囊。说什么说啊？关你屁事！你给我闭嘴吧你！一天天的闲吃萝卜淡操心，就知道打扰我和我爹地。好吧，可以，宝宝红包。哎，你要红包吗？怎么了，爹地？红包给我。哎呀，聪明的话说的就是孝敬您的。来，爹地拿走。妈，你别光看呀，你组织一下呀。真棒！
那个爹地能不能跟宝宝平分一下？没有苦劳也有狗劳嘛，对不对？好，我们一人一半啊，你拿一半，我拿一半。嘿嘿，爹地最好了。哎，爹地你要不要再拿点？宝宝觉得有点多了。爹地果然最大方，不抢宝宝的红包。妈妈你看，这是爸爸给我的红包，怎么样？你把空的给妈妈呀？什么空不空啊？你懂个屁！你空的给妈妈有啥用？这明明是爸爸对我的爱。哼，真的是庸俗的女人，懒得搭理你。空的都不舍得给。看什么看？没你的份啊！一杯凉快去，这是爸爸给我的。每次一想到自己居然是条狗，再看看妈妈，她居然长得跟我不一样，我小狗真的要碎掉了。嘿，爹地，我干嘛呀？哎，你别过来，别过来！老妈，救救我，救救我！你说了多少次不可以进厨房，不可以进厨房？为什么你总是要进厨房？爹地这个姿势不太好，有没有写起来？真的还进吗？哎呦，进啥进啊？爹地您说笑了，宝宝下次再进厨房就是狗。哎，那个女人宁愿管管你老公。你吃一点软骨素，啥玩意儿？软骨素？这可是从鲨鱼的软骨中提取的。它里面的葡萄糖有弱化关节的作用。之前一直吃的是旧版的，现在他们家全面升级啊，新版的软骨素是小分子的，更好吸收。吃完以后，下次你再犯错，爸爸肯定追上你哦。哎，你还别说，这软乎乎的颗粒感好吃是好吃，但要是下次爸爸还追上我怎么办？那就多吃2个，小分子10倍吸收率啊，天天吃都没关系。好，好，好。哎，那个男人，你给我听好了啊，以后你要是追不上我，别求我等你啊。哎，玩不起是不是玩不起？不对，不是说追不上我的吗？不是，大骗子，连狗都骗！宝宝要下载国家反诈 APP。嘿嘿啊，爽啊！爸爸的拖鞋，哎，撕掉，统统撕掉。你在干嘛？啊？你在说我吗？没见过舞狮，是不是？是什么舞狮啊？伯伯在做家务呢。淡定点，好歹也是个小伙子。小伙子怎么？男人至死是少年。回去，又回去？我又没做错事嘛，我才不回去呢。哎，谁不去谁回去，反正我不回去。咦，妈妈你快洗衣服了，宝宝长。回去。我回就回呗，这么大声干嘛？还2个人一起说，切！本宝宝，慢点点。关门！你除了会关门，你还会干啥？你别等我下次出来。哎，还差一把。妈妈，快点给宝宝发生活费，爸爸昨天洗澡都用光了。还有这个，左边的比右边的大，肯定是他。你再给他选一选，哎呦，这有什么好选的？这个，宝贝你要哪个？就是他，就是这个。我昨天在房间里面看到爸爸。15，唯一的挣点私房钱的机会，你就玩这一套，没出息的家伙。就你这语气啊，宝宝你选对了，你还怪我？15，你选哪一个？就是这，2张那。宝，想想，坐好。你给我呀。哎，什么？我拿错了，那就拿这个吧。不是，太搞了，哎，不带这样的。干什么？帮你还帮错了，你还说我没出息，你才没出息。妈妈，你妈，连宝宝吧，给人家。嘿嘿，活该，臭男人！当爸妈背着15偷偷吃东西。哟，现在吃东西不喊我是不是？背着宝宝吃啊？你觉得你可以进来吗？可以啊，小狗我为什么不可以进来？脚怎么了？我这一坐不就在外面吗？就知道背着我，难怪你们2个胖的跟猪一样。过来。有我的份吗？爸爸果然最好。你咳什么？要不，爹地你烫着了，要不宝宝给你倒点水去。出去逗你玩的。哎，快点！你这个样子你就过分了，你还去？你怎么这么狗呢？就是妈妈也说他。老弟，你喊了，现在就进来了。算了，小的我也是有尊严的，不吃了，你们吃吧。 15，干什么？不就踩你一下吗？你不是放我下来，扣把家拆了。天雷滚滚好怕怕，劈得我浑身掉渣渣，打在心头我笑哈哈，我就爱欺负我妈妈。从来生死都看淡，专和我妈对着干。还好只是拆了一点点，牛得其身在，不怕没柴烧。别人家都是猫睡猫窝，人睡人窝，你他妈凭什么就得睡被窝啊？你见过哪个睡被窝的穿一身皮草，还他妈一天到晚不洗脚？
哟呵，要切磋是吧？来，比，那个先说好啊，谁输谁当爹啊，必须耐皮。哎，你怎么新动手不讲武德？看我的破伤风之嘴，锁喉！你他妈的还锁喉！哎，我怎么下台了？这把不算再来！呀，不愧单身这么多年，看来不出绝招不行了，还修过我的战役18吗？想爹18掌。你赖皮，你欺负人，不跟你玩了。让我试试。不是哪有你这个样的？不是你说战场无父子的吗？要吗？不要了，你留着自己用。男儿志在四方，你不能满脑瓜子全是你的饭盆和水缸。从今天开始啊，你就要发愤图强，抓紧时间培养个一技之长，争取用你的一技之长给妈买车买房。妈跟你说啊，不能空有一副皮囊，你必须得自立自强。完了挣够了钱，好孝敬爹娘。你的自然爱要坦荡，不要装模作样到天上。当妈妈心血来潮要给15喂饭，躺下啊？怕什么？趴下是吧？我不躺下，我就不躺下，嘿，就不躺，哎，气死你！哎，你打我呀！躺下，躺不下来呀！废了，你又看我爹地，哎，玩不起。趴下。啊，爹地，宝宝会爬啊，我还会滚呢，爹地，你看，怎么样，滚得不错吧？哎，干什么？我这耳朵是你的拧的吗？哎，你还要干啥？哎，好，握一个，给我扒一个面子。我想，你一只手握过了呀，谁跟我握过了？你这女人怎么不知足呢？我握了，爱谁握谁握，这饭我不吃了。当爸爸非要拉着15吃炸鸡，哦呵，那亲爱的爹地一定是宝宝的对不对？怎么了？这点不能把控自己吗？啊，宝宝都把控一个了，再控就没了呀。就作为一只狗，如果这点自控力都没有，那就妄作为狗。其实不做狗也行，爹地。但是呢，我不人，所以说我可以，我把控不了。你把控不了，你给宝宝呀。你真的看不见我吗？你看不出我眼底的失望吗？你连不要的渣渣都不愿意给我吃一口吗？你这个狠心的男人，你嘴角滴下的那是油吗？那是我心酸的泪水。怎么样？哼，可以啊！真的要玩宝宝是吧？你们爱吃谁吃啊？反正宝宝不吃的，送我都不要。哎，你别扔了，可以商量啊！当时我玩完回来不想擦脚，走个流程，快点。哎，有什么流程不流程的？你有手你自己拿呗，还非要宝宝生给你吗？还有就是你能不能先把你自己手擦了？宝宝嫌你脏，真的是不要碰我，天天就知道擦我手，自己不擦自己的手。哎，干什么？我强的是吧？我告诉你啊，爹爹，抢你的瓜不甜啊！你这老擦，哎，这不能擦，爹爹，哟，你再擦屎要蹦你脸上了，爹爹。这不是刚擦啊！为我发声啊！别喊我，宝宝不该记了。你让宝宝以后怎么面对楼下的妹妹们啊？人家打招呼都是闻屁屁，现在可好了，上来都直接怼着我嘴闻。知道了还好，不知道了还以为宝宝天天吃啥好着呢。哎，你别逗我了，我一个人想静静。咋停着呢？宝宝正舒服着呢。你俩亲密上了。哎，别跑啊！爹地，等等我。好嘞，我来了。嘿嘿，宝宝最喜欢爸爸。这个家多了我一个。最喜欢爸爸软我。亲一个。是多我一个。真香。多我来呗。没有。哎呀，找啥呀？找有你够了，要他干啥呀？干嘛？哎，妈妈呀，你在呢？我没看到你，妈妈。来了，不是，哎，爹地，还更喜欢爸爸一点。毕竟在宝宝心中啊，这个家有他没他都一样。你跟他睡。听到没有？你跟他睡。好。妈妈说养我费钱，我真无语。我又不放学，又不买房，又不结婚的，哪里费钱嘛？养狗家庭的一个橘子是怎么分的？我拿给妈妈。催啥催呀？没看到宝宝在等吗？你等会儿。给妈吃。哎，爹地，不是说好排队的吗？怎么还插队呢？那这一半总得是宝宝了吧？这是我的，你的那一份在妈妈那。
你把你的给我吃好好吗？好好好啊，你个头拿吧你，嘿嘿，吃我的，我舔过了，我就不信你还能吃。你很狗，你不愧是狗，你干嘛？哎呀，行了，狗不为己，天诛地灭，对不对？就给宝宝吃了吧。你自己再拨一个呗，矫情啥呀？你是一口都不给我吃？哎，搞笑呢！我吃你能吃吗？真的是，爹地，你说对吧？我没吃，我想吃。妈妈不吃。就是，能吃吃，不能吃别吃，矫情。当初特别反对养狗的爸妈，现在怎么样了？哎呀，妍妍，就让宝宝过去吧。哎呀，我要找爸爸。爹地，你说说他。宝宝跟你拼了，让你欺负！哎，你干啥急？你快点！哎呦，哼，你们就知道欺负小狗我。嘿嘿，爷爷贴给宝宝贴一个。哎呀，你别推我！哎呀，贴一个。我最喜欢爷爷。你跟他比体力真的是。哎，舒服，奶奶说的真舒服。对，就这。哦呦，这一下输到宝宝心坎上了，比家里那个娘们输的舒服多了。当妈妈突然想给15打扮一下，干啥呀？我是个男孩子，你给我搞得娘们唧唧的干啥呀？快给宝宝拿开！我人都麻了。怎么还给我弄一个？妈妈天生就想着哎，不是，你想养一个小美狗，你养一个呗，你把我搞这么娘炮干嘛？等一下，妈妈。是我。美丽，你调戏我吗？美丽个屁！真搞不懂你的审美，我又不是圈你的那些娘炮男团，一天天的搔首弄姿的，一点阳刚之气都没有，拆开都拆掉。就给他拆了。就是，男生就要有男生的气概，什么娘炮文化，什么去熊计划，统统一边去，本小狗不屑。别来这一套，在哪儿都不行。本小狗是男子汉，这种娘炮的东西，滚！当妈妈终于决定告诉15她怀孕了。阿姨跟你讲个秘密，你坐好了，妈妈讲。阿妈，你这是吃饱了撑了吗？怎么这么大？妈妈讲。一腿，你说，毛毛。马上就要有弟弟或妹妹。什么弟弟妹妹？快让宝宝瞧瞧呀！弟弟或妹妹呀，那我一定要妹妹，弟弟不要。15开心吗？你这不废话吗？肯定开心啊，爹地。嘿嘿，周围有人可以被我欺负了，小狗我做大哥的梦想可以实现了，哈哈。你看一看。哎呀，不急，我东西呢？我找找啊，在这儿。阿妈，我要把这个丫给他。给他是不是？那不必须的吗？做大哥的肯定要给小弟点福利啊。是我一定是一个好哥哥，是不是？一定会做一个好哥哥的，是不是？那是必须的，只有我能欺负他。阿妈，你一定要健健康康、安安全全的把宝宝生下来给我玩哦。么击掌，嘿嘿，阿妈您辛苦了。买你的手说200，没人告我说首付200啊！这2年给你出的利息有5位数了吧？说吧，什么时候还我？我要的不多，你就想想，你来的时候这家有什么，现在什么没了，还不起，以供抵债。给我吃！爸爸给的3/4的苹果给你，我只吃1/4，怎么了？废话，你拿走了我爹地的1/4了，哎，你还好意思呢你？快点还给我！你少这一口咋了？少这一口，宝宝我晚上睡不着，拉屎不顺畅，饭也吃不下。你窝你吃，我就不去，我就守着你，我看你有没有脸吃啊！我给你一口。这只能算个利息啊！好了，你回去吃，你窝你还有一大半的苹果等着你。好笑人本来就是包包的。等，我带你去吃你苹果去，你的在后面。什么你的我的都是宝宝的，你算老几啊？快给我！嘿嘿，那还是奶奶对宝宝好。咱俩一起吃不行吗？不行，这是爸爸给宝宝的，要是你自己去洗，又不是为首，就你事儿多。快点，爹地，我喊妈妈起床。先喊妈妈起床，早了，都6点了，再不起来月亮都下山了。哎呀，你小点声，我都吵醒他，我怎么喊他？然后我们进去要乖一点喊，知道吗？你就放100个心嘛，孕妇嘛，宝宝知道的，肯定温柔啊。亲爱的妈咪呀，起床了，宝宝来喊你了。不理我，快点儿，快起来摸摸宝宝。是我，你要出去了？啊？哎呦，带棒过来是吧？哎，你早说。给你1巴掌，快点起，你再不起来吃饭，我的小老弟怎么长大啊？他不长大怎么生出来给我玩？你说对不对，爹地？真棒，还可以，走吧。当爸爸决定亲自给15洗澡，又打了洗澡的一起哒啦滴哒啦，
才能让我更加漂亮，不再丑丑啦。听说每个小孩都必须洗澡的，准备好了哦哟，领导眼睛啦！要做一个超级富婆，下西西线呐！每天他都为了他而更加努力呀。无脑夫他说，每个梦想都伟大，器械平板的也挺好。OK 狗洗吧洗吧 ，OK 狗冲吧冲吧，要给我勇敢多多奖励呀 ！OK 狗洗吧洗吧 ，OK 狗冲吧冲吧，开心就好了。哎，不行了不行了，唱不动了，妈妈你快救救宝宝，你给宝宝吹个风。哎，爸爸的爱太沉重了，我相信你一定炸。妈妈，你去哪里？你去哪里？我不去吗？我啥都不去吗？妈妈，我这样子就好。妈妈，你等我表现好不好？可以到我小岛一起去吗？我保证猪宝乖乖的，我会听话，我听妈妈话。妈妈，我可以去吗？我可以去吗？如果有天我变坏了，善良也不在了，就别把我往回拽了，更别说你爱了。如果我变得冷漠了，也让你失落了。那是曾经我难过了，一个人沉默了。当妈妈想要掌握食物和爸爸关系，滚过去，不管犊子了。爸爸，你瞅他啊，这一片狼藉，你想干什么？过来。爹地，你不要生宝宝气，宝宝不是故意的。别拉我。跟你讲解，不必讲解，死密码塞爹爹讲，我在心真的知道错了。看着啊，这东西以后不能碰，懂不懂？不碰，打死都不碰了，都是那个娘们儿喊加油的。妈妈好，好你个字儿好啊！你算什么东西？我喜欢爸爸，我要爸爸。我妈妈也。哎，你怎么还跟过来？不要脸吗？别打扰我跟我爹地的甜蜜二人时光。滚犊子！哎，爹地等等我。哎呀，别回来了。当爸爸告诉食物格局要打开，爹地，把玩具给宝宝，给我。哎，那是宝宝第一个玩具，别动啊！你格局怎么这么小？你非得盯着这个破拖鞋吗？哎呦，宝宝愿意吗？不用啊我。你看我妈这一柜子的衣服，我不节省怎么办啊？格局要打开，要打开，咱们不用过这么苦，你知道吗？来来，我教你。然后呢？有啥用？真假的？还没有钱？你不会是骗宝宝吧？哎呦，当然是真的啊！这周新上线了2025宠物福利津贴，没啥套路，想怎么花就怎么花。现在点击评论区置顶链接，就能参加2025福利津贴活动了，是不是到了？真的耶！爹地，你没骗宝宝。像这个破拖鞋你就扔了。扔了！宝宝格局打开了，爹地，从此以后不要叫我15了，叫我武少，谢谢。玩具什么不要了？先把这个家拆了，反正有钱了，要玩就玩大的。以后更有钱的户主都是我，妈妈都换掉，哈哈，想想都开心。干什么呢？凶什么凶啊？不就拆你个沙发吗？赔你不就是我不要这个，我要拆家。哼，男人口口声声说爱我，最后一个子儿都没有啊！格局要打开，爹地。帮爸爸瞒着食物上厕所干什么？这怎么这么香啊？什么味道啊？爹地，你是背着我吃好吃的啊？从哪来了我？上厕所。出去！呀，还护食，兄弟一场，你这有点不仗义啊！你干嘛推这么远？我怎么够啊？呀，够啥够呀？肯定不够啊！宝宝被亲一口的，一个人想吃独食啊，过分了啊！够不到。嘿，那就让宝宝尝一口嘛，反正都够不到了，对不对？我可闻到了啊，就从这儿出来的这味儿啊！出去！哎，这口不给是吧？问你要点吃的，咋就这么难呢？切，宝宝还不稀罕呢，搞得像谁也没吃过一样。少吃点吧，妈妈不是养不起你，这么大点小朋友干饭5斤5斤干，哪还有点小孩子样啊？肩膀比腰粗，腰比屁股大，屁股比脸大，还没脖子，也不知道到底是甲亢还是小脑萎缩，反正跟人家正常小孩不太一样。别的小朋友都是妈妈的小心肝，你是妈妈的脂肪肝，行不行？猜，我是猜家的小行家。拆完厕所拆沙发，爸爸回来笑哈哈，嘿嘿。咦，这纸看着味道不错，尝一口。快干嘛？再慢点，他纸都吃饱了，再慢点。妈，回头关爱他，你别拦着我。好的。
呀哈，爹地你回来了！干什么呢你哎啊，别过了，别过了！啊？咋的？啥意思啊？没啥意思，就是想你了，爹地。你要搬家了，是吗？不是屎，不是吗？不是屎，是那个黑袋子。阿爸，你解释一下，是不是想吃这个牛皮，所以一路去到这儿的？是的，妈妈给帮你说的没错，宝宝怎么可能故意车架的？跟他好好聊聊。来，你准备好了吗？准备啥呀？宝宝不懂啊。你躲着吧。不是，爹地还能商量一下吗？我准备好。关了。妈的，你属羊吧？吃纸啊！真不怪我，是他先诱惑我的。吃成这样，我再回来晚一点都吃饱了，你知道吗？过来。死命哇塞，爹别讲，我当时知道错了，你不要再喂他。多吃点啊！不吃，宝宝再也不吃，真的吃不下了。啊，吃呀，嚼啊，嚼进去，快点嚼进去。啊！你就知道看，你不会轻着点吗？你不是一家之主吗？你已经撕了2次，明天再让我看到你再撕它，你知道什么后果？妈妈，我有一点难过。今天有个漂亮姨要跟我握手，可是旁边叔叔不让她跟我握手，他说我手又脏又臭，也不让他摸我小抖脑袋，说我脑袋肯定也是臭臭的。可是我前2天刚洗的脚。给你们看看15到底有多双标，对待妈妈时要胆儿肥的是吧？还敢跟5少我动手啊？所有脖啊，还给你不都撕掉，全部撕掉。是我5少踢不动刀，还是你胆儿太飘啊？到底谁给你的勇气，让你跟宝宝我逼来的啊？还敢指我来就冲这儿打呀！对待爸爸时，给你做一个。每次一躺到爸爸的怀里，就想到我小时候。你看看这双手，平时打我打多了都糙了，麻麻咧咧的，赶快让好大儿我给您保养保养。哎，宝宝心疼死了。